提及苗圃，相信很多人都非常喜欢她。她是娱乐圈中少有的个性女演员，她耿直率性，演技也深入人心。自小喜爱表演的她，五岁就开始上台演出，历练自己，为我们留下了不少脍炙人口的作品。最经典的应该就是《绝对控制》中的现代警花形象楚晓明。她曾获得飞天奖最佳女演员提名，又凭借《桃花依旧笑春风》获得2018国际盛典演技卓越女演员奖。凭借《穆桂英挂帅》走红的她，个性十足，并且成为中国内地娱乐圈唯一一位拥有飞机驾照的女艺人。年纪轻轻就拥有属于自己的私人飞机，而这架飞机正是她的富豪老公送的。苗圃对一个人的感情生活十分低调，她的老公身份也很少有人了解。据说她的老公年轻的时候当过军人，退伍后成为一名销售，打开运动品牌的时尚大门，成为名副其实的富一代，还位列中国富豪榜前40。这个人就是陈奕宏。都知道苗圃与罗晋有过一段绯闻，那个时候大家都还在疑惑，罗晋条件这么好，苗圃怎么就没有看上呢？看完她老公的背景之后，我们明白罗晋与她相比差距真的不止一点点，也难怪陈奕宏大苗圃21岁，苗圃都愿意嫁。如今的苗圃生活也很富足，活在所有人梦中生活的样子，去世界各地旅游吃美食，潇洒自在。完了之后她重拾自己热爱的演技，拍摄了新作品，今年就有两部新作品，分别是《鹤唳华亭》《驯夫记》之《大唐女儿心》。一直都是演技实力派的苗圃，你会期待她的新作品吗？